反正上午去网吧送了一个显卡，送了一个电源，然后的话，到另一个网吧里边有个内存条有问题了，换了个内存。在淘宝上逛的话，网上买了个那个卓百的那个，花了200多买了个卓百的那个八爪鱼的那个三角件。回来体验一下，看效果咋样。效果好了就留下，效果不好了就退了呗。现在我发现这个从淘宝上买东西的话，可以，反正买了以后感觉效果不好的话，还可以退。在你确认收货之前，那个把货退的话，可以现在都有一个运费险，到时候的话退的话也可以不用付运费。总之的话，体验感觉还挺好。总之的话，有些很贵的东西，感觉不太合适的话，只是想体验一下的话，可以从网上先试用，买回来试用一下。在不破坏它的包装各方面都保存完好的情况下，你可以试试，然后再短暂试几天以后可以申请退货，反正再把货给它完整给它发回去就行，不影响2次销售之类的。然后的话，昨天试矿机的话，店里边那个闸给跳了，那电工来了。然后电工来了，调了调，反正又好了，但是没多长时间又不占了。今天一上午又跳了好几回，然后老板来店里边换开关了，今天来晚了。哎呀，老板虽然扭头看了我一眼，我虽然什么都没有说，但是我想心里边估计肯定想啊，你又来这么晚，干啥去了？估计得有这想法吧。也许可能没有，反正但是也许哪一天想起来，碰到什么事儿，没事想起来，这都是事儿啊。唉，早晨磨叽，去药店里边拿了点药，这都有感冒咳嗽都1个多月了，总是反复。好了点把药停了，过段时间又严重了，吃点药好了，过几天又不行了，病情总是这么反复复。哎呀，我都怀疑我是不是得绝症了。如果有一天我将离开这个人世，我感觉我好像有点太悲观了。就这样吧，反正如果有一天真的是那样的话，一切就是俗话说了，人活一世，草木一秋，就是人这一辈子就这么回事。哎，就这样吧。卫生纸等好礼，活动时间4月30日正午。现在是回店里边路上，自己做个简单的记录吧，坚持每天更新，直到有一天我无力再更新的时候，你就又托本彻底告别了。相信那一天还早着嘞，但愿吧。人算不如天算，世事难料，一切都不是想象的那么回事。再见了。